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刘小畅。1分钟内让你的视频变得像电影一样。首先，我们需要加一个宽屏比的黑条我会放在连接里面，大家可以去下载，然后去找到调整层，照样连接里面可以下载。之后呢，加一个自定义 LUT， 然后选取你刚才的视频片段，然后按左下角这个平衡颜色，然后找一找自己喜欢的 LUT， 比如说我随便挑了一个，调整一下这个混合比然后呢，再找到一个环境音。就比如说，因为这个是在山里面嘛，所以说要有一点风的音，我们去 Ambience， 然后找到 Wind， 比如说这个 Wind 8，调整一下声音的大小，修改一下它的时长，然后听一下。那么之后呢，我们同样需要一个背景音，因为我觉得这一段视频的气质比较适合系统自带的主题音乐，那我就用它这个主题音乐调整一下大小，检查一下时间。气质大概是这样，然后最后呢，再找一个很自然的转场比如说这个漏光转场，然后我们再把它颜色，这个漏光颜色调整一下。所以说主要就是要有颜色、宽屏比、音效、背景乐、自然的转场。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咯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